如果你本身是很有想法的人，你也不喜欢公式化一式一样的婚礼，那我们今天介绍的餐厅场地你就要细心留意了。因为这里是走型格路线，非常适合举行一些简约时尚的婚礼，而你也可以尽情发挥创意，布置成由你一手创作的婚礼。而这里就是 Ramos Oyster Bar and Grill 了。对于喜欢西式婚礼的新人来说，Ramos Oyster Bar and Grill 的一切都是无懈可击的。首先，它是位处于湾仔的黄金地段，比邻维多利亚港，而当中最吸引的就是它们拥有一个占地2000尺的空中花园，可以举行户外的证婚典礼和鸡尾酒会，向180度的维港景色之下完成婚礼。无论你喜欢在蓝天白云之下，亦或是日落黄昏的时候行礼，都非常之浪漫的。这样的场地在香港真的非常之少有。餐厅的室内采用了无柱设计，最大的特色就是自由度够晒高。除了提供灯光效果、舞台、无线咪、大型投影机等等的主要配套之外，新人也可以尽情发挥创意，加入自己的想法和设计，例如是小型的 concert， 气氛轻松的 party， 那就不需要那么传统、那么拘谨，就可以跟朋友拥有一个开心难忘的回忆了。不过我很想知道为什么 Ramos 会有这样的定位，即刻要跟这里的 Event Manager Ada 聊一下先。 Hello Ada 你好。 Hello Crystal 你好。其实你们想提供一个怎样的婚礼场地给新人呢？其实一直以来在香港举行的婚礼都是在这个酒楼或者在这个酒店去选择的，不过新一代的想法已经不同了，他们喜欢纯上自然简单的婚礼，而最新的趋势就是可以自己创作，灵活度高，而我们 Ramos 就可以提供多一个地方给他们选择。我们有客人试过将我们这里转了做他的 mini concert， 他会进驻他们自己的一对 band， 和加上我们餐厅的灯光效果，营造出他自己的一个 surprise 送给他的太太的。另外我们还有一些主题的婚礼，例如是有黑白主题婚礼，或者是一些罗马式的主题婚礼。作为一间西餐厅，你们在婚宴菜式上面有什么特色呢？我们本身对食物的质素都很有讲究的，我们在食材方面我们会用到波士顿龙虾、塔斯曼亚的羊架、这个、美国 Angus 的牛柳等等世界各地的食材。虽然坊间有一些特色场地，但他们通常都是以到户形式为主，所以食物的质素就比较参差，而我们 Ramos 本身是一间意大利餐厅，所以食物的质素一定得到保证。谢谢 Ada。听完 Ada 的介绍，不如我们又听一下新人怎么说。恭喜 Cherry 和 Anthony。 我想问一下，当初你为什么会拣选 Ramos 作为你们的婚礼场地呢？其实因为我刚刚最初在这里做 research 的时候，真的在 ESC Live 那里在找场地，我也都见到这间，我本身是想做西餐的，西式形式这里的环境和个 size 也很适合我的来宾，或者今天这个 party的人数，咁同埋我亦都係好想喺呢個室外咁嘅地方去做一個證婚嘅儀式，所以咧呢一度亦都有一個露台可以俾我做到一個證婚嘅儀式，有海邊啦，咁所以呢一度係非常之啱我嘅心意。咁呢度邊方面嘅服務咧，你係最中意噶？呢度佢哋嘅 staff 咧安排嘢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喺我 plan 緊成個婚禮嘅過程當中咧，我係好多煩惱，咁。佢呢度除咗 staff 嘅服務，亦都係成個 service， 成個 package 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亦都我非常之滿意。多謝曬兩位，喺度祝你哋白頭到老，有一個完美嘅婚禮。多謝你。